关于我的费用，你有清楚无？妈的，输是算点钟收费。自我答应接这案件开始起跳，一小时一万块，就算讲我伫个诊所坐伫个马桶，只要我脑筋还搁咧想这条案件，这个时间嘛会计算入去。安尼太含啦，我袂当接受啦。食饭都爱先知影米价哦，我若嫌米太贵，你应该食。整个官司拍落来要开偌济钱啦？这都要看拖偌久啊。他保守的估计，4-500万走袂。是啊，爱4-500万哦。安怎？一句话，爱我继续。我一个民主的，费用打一个折数安怎？好啦，八折优待，一小时8000块，安怎？好啦，8000就8000啦。也毋过我跟你讲哦，一定会拍赢哦。世界上无任何的官司是稳赢的。